而北京这时候迎来了两位贵客，一个是法国总统马克宏，一个是欧盟执委会的轮值主席。先看马克宏，他上任以后已经第三次进京了。他这次带了大批的法国企业和文化界人士，因为中法之间的顺差非常高。马克宏还希望能够说动北京扮演积极的角色，协调乌俄战争调停。欧美的观察家普遍认为，马克宏比较天真，他对于北京的期待太高，因为在乌俄开战之前，他已经多次会晤普京，但是呢，无功而返。刚刚提到的欧盟执委会主席范德莱恩，现在也在北京，他要看马克宏还有习近平展开三方会谈。外界估计，在范德莱恩在旁，或许对乌俄战争也许比较有利，可以谈出一个新的走向解方。 争议对，重击对与红毯，给足面子的接机仪式，法国总统马克宏应习近平邀请，在任内第三度访问中国大陆。2022年，中法货物贸易首次突破1000亿欧元大关，达到了1018亿欧元，同比增长14.6%，增长势头强劲。尽管中国大陆今年前两个月出口同比骤跌6.8%。 但根据法国媒体报道，中法间贸易顺差4年来依然上升约66亿欧元，可能合作的法国企业包括轨道交通集团阿尔斯通、民航机制造商空中巴士集团、数十位法国企业高层也同行。影星巩俐也跟随法籍音乐家丈夫与马克宏同机抵达北京。除了访京，马克龙会在星期五最后一日的行程南下访问广州。据报，习近平将不止见一次面。 马克宏强调，欧洲不能与中国脱钩，三天密集行程要谈的也不只商业与文艺合作等。中法外长首先展开会谈，稍后还有重量级大人物要来。那么今天稍晚些时候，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也将会抵达北京。欧盟执委会主席范德莱恩预计将会与马克宏和习近平展开三方会谈，显示此行是代表欧盟成员国意向，当然希望对乌俄战争谈出解方，不要空手而归。 最低限度唔喺战事中直接支持俄罗斯。马克龙表明会向习近平强调，欧洲唔接受中国向俄罗斯提供武器。中方早前就话愿意同欧方就政治解决危机沟通交流。交流后不一定有共识，但马克宏行前表示，访中原因之一是不能够让俄罗斯成为唯一与中国对话的国家，话中承认中国实力。 Qu'il s'agisse de question de dette, qu'il s'agisse de la mobilisation de la Banque mondiale, du FMI, pour lutter tout à la fois contre les inégalités et les conséquences du dérèglement climatique, nous avons besoin de l'engagement de la Chine sur cette question. 马克宏期待甚深，欧洲不少媒体与政治观察分析指指他太天真。乌俄战前，马克宏会见俄国总统普京多次，调停完全无果。相较之下，欧盟执委会主席、曾任德国国防部长的范德莱恩，显然对中国不存幻想。 China's changing policies may require us to develop new defensive tools for some critical sectors. 出访北京前不到一周，范德莱恩还明白提醒提防中国。欧盟与中国的高科技产品贸易，从微电脑到机器人，甚至 AI 人工智慧设计等领域，都需格外谨慎。尽管中美关系降温的此刻是欧盟市场与中国合作的好时机，但国安比贸易更重要。 We need to ensure that our companies. Capital expertise and knowledge are not used to enhance the military and intelligence capabilities of those who are also systemic rivals. 外交也都关注被叫停的中欧全面投资协定能能够在此行改动。要交往也要提防。欧盟对中国大陆的态度会在这次范德莱恩北京行后有什么转变？是外界观察焦点。尽管美国媒体《纽约时报》4月5日刊登中国驻欧盟大使赴中的访问，表示中俄友谊无上限的说法只是修辞。中国不会向俄罗斯供应武器用于出兵乌克兰。但各层面利益交换谈判后，中国是否真心愿意积极促成乌俄停战呢？ De ce conflit, de cette agression russe, de ce qui s'y joue, des conséquences, d'engager la Chine dans cette responsabilité partagée pour la paix et la stabilité. 这是马克宏式的美好愿景。他出访同时，法国国内反退改抗争继续，工会与总理谈判破局，民众将用更大抗议潮迎接马克宏返国。英国媒体则报道，范德莱恩将争取下一届北约秘书长职位。北约是中国为系统性挑战。 对中态度比欧盟强硬，三方会谈后会如何发表共同声明，是外界关注焦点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